好，今天呢，我们继续讲啊，就是修行人的十八种果实啊，就是八果，可能全部不一定讲的完，能讲完多少就可以吧。就是我们本来是前面是十个法，十四个法都有。 现在那个大部啊，尊者也是越到越后面就是越多了，就是前面是十个法，现在就十八个法，就后面不知道多少了。那么初见第一个呢，就是讲的这个住在金处却承办，精神的荣华富贵呢，就是实时是修行人的过失啊，就是因为这里呢，就是讲的话，就是好像。 我自己观察的时候呢，就是都在说我一样的，就是都，虽然有些是不是很明显的，但是呢，实际上里面的很多的有些，也自己也算是一个修行人吧，因为这个出家这么多年，但是呢，有些事情的话呢，好像是针对自己，就是说的，所以，今天在这里给大家讲啊，就是这样的话呢，实际上是，就讲的时候好像自己做到的，就是那种口吻来讲，不然的话没办法讲出来，但实际上呢，就是并不是全部都能做得到的，就是这个是你们也应该这个理解啊，就是那么这里呢，就是说这个，因为大部分的这个修行深道修行法呢，实际上是主要针对就是这个当事的一些闭关的人呐，就是出家人呐，禅修的人呐，就是这些人就是主要是针对他们来这个讲的，当然当事的这个作为在家人呢，就是城市里面的人呢，可能是不一定是直接的这种针对，但实际上呢，我们这个一个法呢，就是很多人都可以修，因此我们现在城市里
皈依十年了，皈依八年了，皈依二十年了，很多人都自认为是自己是修行人，但是用这些来衡量，这些呢就是观察的时候呢，我们确实很多人会发现，就是自己在修行过程当中呢，就是还是有些地方是并不是特别的这种如法吧。就当然我们也不如法的原因呢，就是然后大家也特别伤心啊，甚至宣之自杀啊，就是这样的也没有必要，对吧？修行凡夫人修行不好呢，就是也是正常现象，就是因为我们修行不好，我们学的不好呢，就是要学，就是我们不能认为是因为我修行不好，所以我再不学，就是这种做法的话呢，更是愚痴的了啊！就因此在这里第一个啊，就是第一个过失的话呢，就是说这个作为一个修行人呢，就是住在一个这个非常这个寂静的地方，就是深山也好，寺院里面也好，甚至自己的闭关处也好，或者说我们虽然不是这个身体在这个寂静的地方，但是在城市里面的话呢，有些人也是算是自己是在近处的，就这样的地方。但是这些人呢，不好好修行，就整天都是承办一些今世的啊，就是今生当中的，就是要么是得名声啊，要么是这个财富啊，要么是这个各种这个名位利养吧，就是得这个供养啊等等，就是这样一直就追求自己的这个荣华富贵的话呢，实际上这不是这个真正的这个修行人，就是这一点呢，当然这个住在这个近处的有些修行人的话呢，我们确实也要这个观察，就是比如说我们在拉肉的时候呢，就是有些这个出家人和有些修行人呢，确实是这个十年二十年的时候，大家都有非常这个知足少欲啊，就各方面就是很好的，就是一种这个不求命啊，不求利啊，不求什么这个世间的各种各样的这个荣华富贵，就是这样的。但有些的话呢，就是到了这个寂静地方呢，然后就是整天都是搞一些这个世间法啊，其实这个真正用智慧观察的时候也没有什么多大的用，就是我们你再有什么样的这个地位的话呢，就是到最后就是我们都发现，就是这个所谓的地位是什么样的，再有名声的话呢，就是也是仅此而已的。可能大多数的人的这个执着的是可能财富啊，就这些，但财富也是除了我们吃啊住啊，就是除此之外的话呢，真的这个时间当中有多少多少的这个财富，时间当中是有多少个这种荣华富贵，但是全部呢就是变成这个什么样呢，就是变成这个可以说是这个作业之梦
所以说呢，我们住在这个他这里呢，并不是说是我们实践人就是不能追求这个财富，不是这个意思。你们有时候呢也会有点嫉妒啊，修行人呢以后是不能挣钱的，不能做生意的，什么都不能，那这样不行的，因为我们很多人呢就是可能需要生活，尤其是我们今天听课的就是大多数呢也是有这个城市里面的这个在家群体啊，就是那么你们呢就是应该盖正的钱，盖做的事情，这些呢应该做。但是我们真正的是为了一些精神当中，不观想、不考虑，就是来世的事情，就只是精神当中这样一项的话，那就是这也是不合理的。所以我们要做任何事情呢，用自己的智慧来这个选择，尤其是你作为一个修行人，你就抛弃了世间的很多事情，然后到一个寂静的地方去开始这个做一些没有意义的事情的话，那就是那这个是人生是可以说是一种耗尽吧，就是我们那个。 就是高档的这个装修，在寂静的山里面闭关的山洞开始装修，就是让现在有很多那个拉萨那边的以前的那个无光尊者、莲花生大师的山洞，听说是他们有那个有很这个很好的那些资料了，就是装修的非常这个非常好说呢，本来是石头房，告诉大家，但是很多高圣大德居住的地方，这个石头的山洞房，但是这个山洞呢，就是现在有各种什么里面就是保温啊，就是各种那个吧，就是那这样的话呢，就是就这个住家只是自己的屋内呢，就是自立的，就是去装饰啊，装修啊，就其实这也是稍微那个一下，就是还是有必要的，但是呢也没有必要特别的。然后在住在寂静的地方呢，就是就开始追求荣华富贵圆满的这个实践法，就是啊，就是求名声，求财富，就是有些在那个寂静的地方呢，就是整天什么大挂增签、算命增签，然后什么这个看相增签，就是甚至这个买一些各种各样的这种
都不好的话，那方子再好也是实际上里面是像狗窝一样的，就是很这个一进入就不是很舒服的了。所以我们有时候
在这个基金的地方呢，可能那个就是承办这个荣华富贵也好，或者是有些人这个修行人呢，就不要特别的一些这个一直把所有的时间用在这方面的话，我觉得有没有必要就是直接观察，就是他真理说呢，在这个经处呢，就是一直不承认来世，就是自己今世当中的所有的事情就是一直关注的话，那就是这就是修行人的过失啊，就这是第一个。那么第二个那个。 法呢，就是作为群体之受领，承办自私自利之事。那么，这就是修行人的故事。那这里的意思呢，就是作为这个一些群体当中的一些受领呢，就是国王也好，大臣也好，官家也好，领导也好，忠心的负责人也好，然后一些学会的这个官家和负责和也好，我们这里的这个堪布堪布，包括辅导院也好，族政官家什么样的话，凡是你下面就是或者说是你受管理的范围当中有一些群体的话呢，那这个你作为一个受领，作为一个负责人呢。 就完全断掉自私自利是没办法的，但是呢，你不要以这个自己的地位和自己的权利呢就利用啊，就然后呢就做各种自己的这个事情，就是这是非常非常的这个不好啊。就所以这是对我们而言的话呢，就是真理的每一个这个窍诀的话，那就是应该说禁止连称啊，就是非常的这个正规。就是如果你不是一个修行人，经常无所谓的，就是每天就是所听的这些法当耳边风的话，那就没有什么说的。 如果你是真正是这个像修行的话呢，尤其是我们现在的这个很多这个修行人，包括我们现在这个佛教徒的话呢，你不可能是每个人都是当那个什么这个群众啊，就是没有一个树林是不可能的。我们各个地方都是现在有一些负责人，但是负责人呢有利他性的这个人呢，就是确实是就是对大家的利益非常非常大。如果没有利他性的就是自私的心。 但有些自私的心呢，就是把利用自己的权利，利用自己的这种这个地位来，就是开始就是维护自己，就最后的话，那自己和他人都会坏的，就非常这个可怕的。所以自私的心呢，从大乘佛法角度讲，确实它是这个像毒药一样的，就是特别可怕的。 从时间角度讲呢，以前，英国的那个哲学家就是什么那个培根呢，就是他专门学的论自私，有一个里面就是一个比喻呢，就是用蚂蚁的这种比喻啊，蚂蚁是非常有自私的心，就是然后他呢，就是虽然他身体很妙小，但是呢，他对花园也好，他对很多的就可以搞破坏性很严重的，就是啊，就很严重的。同样的道理，我们的一个群体当中，如果一个人的自私自利就是。 非常的这个严重的话呢，那么就是对整个群体也好，对整个道场也好，就是最后还是这个危害性非常非常的大啊。就所以说呢，我们这个群体的这种这个受领呢，就是希望，我们每一个这个有责任的这些人的话呢，不可能没有责任的。我们十个人当中也是有一些负责人，但是这个人完全没有。我刚才再三重复一下，完全没有自私自利心是，有一定的这个困难。 但是呢，我们最好不要用智慧和不要用自己的这种这个权利来，就是维护自己。甚至呢，就是所作所为的，就像我们有些人啊，比如说你要选一个负责人的话，对自己关系好的呢，人本身是有这个过失，就这个我也承认。但是呢，对自己稍微关系不太好的呢，就是全部都就是杀掉，就是就他还是这个有些人信还是很坏的。就是我们现在这个世界上是有两种人。 就是说是有一种人的话呢，自私自利心就是还是有的，但是呢，别人有对手发现的时候呢，自己通过学习来就是超过他，就是还有一种人的话呢，就看到对方呢就是有一些什么，就是有一些那个就非成功的时候呢，想尽一切办法就是把他杀掉，就是就这个是我们可能以前也是看过不同的资料吧，就是所以我们有些道友包括在这个佛。 教当中啊，就是有些行为的话呢，就是偏多性比较重的，就是今天上午跟那个堪布堪布们呢，就是跟他们就是一方面是开会，就是一方面的话呢，我就跟他们讲了一个摩诃仁波切的教养，摩诃仁波切教养什么，这学生讲的，这怎么说的？就是好像记得吧，中观专论当中呢，就是说这个如今的这些师傅呢，挂问就是智慧也。
这个偏度、嫉妒、傲慢高啊，就是就有这些过失吧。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呢，就是很难以称这个称利他的，就是为自信所善所呢，就是二这个专注这个中观专论，就是没法那么去前面的时候呢，就是有这么一个偈颂嘛，就是有这样的一个偈颂。他这里的意思呢，就是如今这个末法时代，如今我们在这个时代当中的好多的这个人呢，就是枯鲁寡闻的，就是智慧很浅薄的，而且呢，他们的这个偏惰性。 就偏惰性是啊，比如说我是这个藏传佛教，我是这个汉传佛教，就好像自己自封呢，就是有一种这个偏度，然后又嫉妒心，又傲慢，这样的原因呢，就是牟诃仁波切的意思是，就利众生现在很难的，就是只不过是我是为了自己呢传习这个和修行这个这些高深大德的善说呢，就是谢了这个中观论。牟诃仁波切是很谦虚，也许在那个时候没有那么严重，但现在呢，就是的确也是就。 包括这个，我们有些，比如说我是某个上师的这个弟子，那啊，某个上师的弟子的话，这个教派的话呢，即使有过失呢，我就拼命的去隐瞒，就是，然后我除了我的这个宗派以外的其他的话呢，即使没有什么大的过失，我就拼命的就是去开始这个说，有时候我们佛教徒也是真的，就好像南传佛教一样的，全是佛的弟子，就我觉得这样好一点，不然每一个宗派当中，我是藏传佛教、汉传佛教，然后你是什么这个净土宗、天台宗，我是什么各路派、萨迦派、尼玛派，就是这样的话呢，凡是我的派呢，有过失的时候呢，就我就不说，就是这么样，哦，这就是我的派，然后别人的派呢，稍微有一点就开始，所以偏度，就是一个是我们现在的这些人呢。 就是包括我今天为什么我们这个法师们这样说呢？我还是说的是有原因的。我们有些这个坐在法座的这个木法，这个法座是不是很高的？就是这个法座不要当做是自己很了不起的，这是木头做的，就是这个上面哪一个孩子都可以的，就是所以就有些法师的话呢，坐在法座上哦，绝对是我真的可能很高的，但这个木头没有什么的，就是但是呢，人的傲慢心呢，就是自然而然就是就提高。然后呢，我们有了这个傲慢心，有了这个嫉妒心，有了这个偏惰心的话呢，就是所作所为就是就不会这个入法的。我们居士也是这样的，出家人也是这样的，所以我今天呢也特别就是提供啊，就是这个牟诃仁波切的中观专论是里面的这个偈颂呢，就是希望大家这个。 再次的，因为时间关系，我不光说，但是这个偈颂呢，我觉得是对我们来讲这个很重要的。我们很多人，包括我在内的话呢，
有这样的原因的话，有各种目的的啊，就是有各种目的的，包括原来好像香港还是在那个地方，有一个人穿着出家人的衣服开始准备自杀，就是就别什么跳河还是什么的，后来就把他救回来。然后就别人问他为什么自杀，就是他说佛教太不入法了，就是所以我就想自杀，就是那如果不入法自己不学佛也可以的，但是呢，他们就是故意就是通过各种方式来就是对佛教谋害的，对某个人谋害的，对某个宗派谋害的，就是。 这样各种原因的话，那我们可能刚开始的时候，那就是我们要啊，就是这个是到底是不是有目的的。甚至我们现在可能两个人就是就把那个别人的头就是然后就往上那个切掉，就然后就贴在另外一个人的这个身体，各种各样的事情都在做。所以网上的这些事情呢，就是有各种各样的。因此呢，我们对佛教的这个诽谤也好，对其他的这个人和这个你熟悉的不熟悉的人的这些这个非议的话呢，就是。
先没有必要就是去相信，就是先用自己的智慧来观察这个背后呢有什么样的人，就是有什么样的这个历史，有什么样的背景，就是可能要观察。在过后的话呢，就是我们在这个进行这个分析，就是这样是可以的。那么在这个当中的话呢，我刚才再三讲的呢，就是我们有一种这个自私的心、偏惰的心、傲慢的心、嫉妒的心，那么这些魔心呢，就是作怪，就是作怪以后呢，我们所作所为是不公正的、不客观的、不合理的、不如法的啊。所以呢，修行人就是自己也好，看到别人的这个现象的时候呢，啊，确实是这就是修行人的过失啊。就是尤其是我今天这里再三讲呢，我们每一个这个这个负责人啊，就是这里这个所谓的群体的树林的话呢，有些是我们现在学会的这个一些负责人都是权力特别大的，就是所以就这个我也没办法管控，就是有些人呢就是树下还是有相当一部分，然后到了一定的时候自己都开始，我现在遇到一些人真的就不像这个我们这边有关系的样子，自己特别特别傲慢。他的傲慢是什么呢？别人把他那个吹捧以后，就是啊，你是我们的负责人，你是我们的辅导员，你是我的看播，你是我的看播，就是人们的这样的一个非常这个虚无缥缈的语言来，就是然后我的傲慢和这个嫉妒啊，就是就开始增长起来。那个时候呢，就是不知自己就是住在这个什么样，就是不什么不知庐山真面目，就是所以那个时候呢，还是自怨自身在其中，是吧？所以大家还是要可能就是真的要这个向的，不然的话呢，我们的这个有些道友啊，就是有些道友的话呢，这个如果一个自私自利心非常重，然后他这个权力特别大的话，那就是危害性也是非常非常大的。就是我们很不容易，就是辛辛苦苦的建立起来一个道场啊，建立起来一个群体啊，建立起来一个什么这个学佛的，就是一群人，然后有自私自利的人呢，因为他的这个行为的原因，就是让他就各种各样以自私的心呢，把下面的人带来带去，就是最后的话呢，一天的时间当中，就是全部都就是毁坏。就是以前那个《大般涅槃经》里面就是有一句话，就是犹如画像，难成易坏啊。就是这个画像摊开的话呢，我们就画的话，可能要这个几天几百天，就是这样的。但如果把它毁坏的话呢，你放在水里，就是就几秒钟就可能坏化。菩提之心亦复如是啊，就是那么就是什么？难法易坏，就是我们发心，就是菩提心的话呢，就是也是一样的，就是发起来还是很难的，但坏的话呢，就是也很容易的，就是你说我现在重新再一步读众生了，就是你已经学了什么这个几十年的话呢，一天就是你发个恶心，就是然后我再一步学了，就是那就像这样就很快的。那么同样的，我们现在这个有些这个群体啊，就是这个树林的话呢，就是一定要注意，就是我们的这个负责人呢，希望这个以后呢，应该是大家就是非常负责任的、非常清晰的、非常智慧的去选择啊。就是选择的过程当中呢，如果我们没有选好的话，可能这个道场呢，就是以后都不复存在的。如果我们选好的话呢，不但是存在，而且有发展的这个前途。所以还是在每个地方，比如说一个寺院的这个主持也好，一个这个中心的这个负责人的话呢，就是将来的这个所有的这个成败啊，就是依赖于他，就是这个是还是很重要。所以我们有权利的，就是所有的，就是哪怕是你是什么样的这个权利啊，我们不要傲慢，就是确实是这个傲慢没有任何的意义。就你们应该，如果是真正是能利益众生的话呢，就是你的权利是值得的啊，有意义的。如果不能利益的话呢，就是那你即使你变成了什么这个美国总统，只是川普的位置的话呢，也是没有任何的意义啊。你上了这个位置的时候，全世界的人说你的话呢，那你自己也痛苦，就是别人看来也是你的这种这个地位是不光荣的，对吧？啊，就所以我们凡是有责任的这些道友啊，有发心的这些道友的话呢，首先要看就是自己的自私自利来，不要这个做有害的事情啊。就这是今天呢，我对这个有一点感觉啊，就是看了好像第一节课讲的也不是那么差啊，对吧？那讲维摩诘经的没有问题了，是吧？
接下来就是讲那个精通啊，这正法第三个，却不精体啊，就不精体罪也。那么这就是事实呢，就是修行人的过失。那么这个大家应该是明白的，就是虽然有些人呢可能现宗啊、密宗啊，就是包括这个实践的这些这个论点呢、知识啊，就是都非常非常的这个精通，但是呢，因为自己的智慧呢，就是只是一个理论上的这个智慧，就是跟自己的相学呢从来都是没有这个。 结合起来，这样的原因呢，对这个业因果、罪业呢，一点都是没有那个畏惧感啊，就一点都是不怕。就有些观闻博学的人呢，这是口头上滔滔不绝的是讲，但内心当中呢，好像啊，我不能这么做，不然的话，今生呢可能会这个别人就是说我，就是别人就是面前也不好啊，这个上师本尊面前也是不好的。我这个到了来世的时候呢，就是会这个。 报应啊，就是甘受这个无量的痛苦，就是这样呢，也不好，就是没有这样的这个畏惧，没有这样的这种约束感啊，就这是非常这个可怕的事情。所以说呢，我们这个作为这个修行人的话呢，就是修行人的话呢，那应该这个精通知识的。 很重要的就是没有精通的话，我刚才讲的一样，我们佛教徒就是一定要全面的提高自己的这个水平啊，就是这个水平呢，不仅仅是这个佛学的五部大论啊、仙宗密宗的这个水平，甚至可能实践当中的就为人处事这方面也要。 啊，重要就大家不要认为啊，我是度过大学的，我是这个度过什么这个某某这个什么这个博士生呢？有时候我们的一些真的是这个知识分子，有才华的这些人呢，往往在人生当中就是失败。就为什么呢？因为他没有人生的敬仰，而且自己我刚才讲的一样，就是知识越来越多的时候，傲慢性越来越。 就是越来越大，然后呢，别人的功德也是看不到，就自己的过失也是看不到，就这样的原因，就是什么事情都是自以为是，最后的话呢，做事情也是处处都碰壁啊。就有时候我们这个人的这种自私自利的心比较强，然后呢，对这个业因果也好，对今世来世的很多的这种可怕的这个后果呢，一点都是不警惕，一点都是不谨慎的话呢，那这种人呢，往往都是可能今生当中甚。 甚至呢，就是可能有坐牢的危险性的。那么来世的话呢，就是做地狱的这种危险性。那么这样一来，就我们在这个修行的过程当中的话呢，就是尽量的这个对这个业因果，就是有一个深深的这个了解。就前一段时间我有一堂课当中也再三给大句话，就是佛陀所宣说的呢，业力不可思议。就这句话对我来讲感受还是很深的啊，就业力不可思议。就是我们。 这个不能对每个人，就是虽然我们在人类的这种规则呢，不对不给大家就是通一个安理一个规则，但实际上呢，这种规则很难这个能宽得起所有的这个人的这种现象，因为每个人的业力都不同的，每个人的兴趣都不同的，每个人的这种感受都不太相通的。就这样的原因的话呢，可能大多数人呢，就是我们认为是这样的，但是有相当一部分人的话呢，就是他的业感是不相通的。 所以这是什么呢？这是因为我们前世的业不同而导致的。那我们今生所做的三业和恶业呢，也是跟我们的这个来世的快乐和痛苦呢有直接的关系和联系。因此呢，我们今生当中的很多的比较这个快乐的人啊，就快乐的人呢，确实是跟他的这个心态有关系。但这个心态呢，归根结底跟业有关系的。 啊，就是我们的这个现在，像我们现在有些人是这啊，我心态不好，我心烦得很。那天有一个道友给我打电话，我现在就是心特别特别的烦，做什么事情都是没有办法。你给我指一条路，就是，但没办法的。你现在你前世已经造了业，就是就变成这样，你现在那个。 就已经变成这样的时候，你再怎么样，比如说你用刀，那个看到你的这个身体就是特别特别痛的时候，你这医生说你想办法马上把它治好的话，没办法的。就前面的已经你看完这个，就看了你的身体啊，就所以有时候我们的很多的观念、很多的教育的话呢，我们治学的是大多数的教育是就是精神当中的一个为了这个生活就是短暂的这个人生几十年的一个教育。就除此之外呢，我们。 更多的就是对来世和对生生世世的这种关系呢，就是非常的这个少啊，就这样的。甚至我们可能有些出了家的，以前我遇到过特别高级佛学院的一个这个法师。
就他说我降到很多很多年的法，但是呢，我七十内心当中是不相信合适的。我不承认前世合适的，但我说你呢，这降这么多法，但我毕竟是我的身份是这样的，就我还是要降经说法，就这样的话，就内心当中根本就不承认前世合适，就根本不承认这个业力，就这样的原因的话呢，可能很多事情呢就是没有什么这个约束，也不怕来世，就是我们有些人也是精神当中也什么这个不怕法。 法律啊，就是做什么很多，现在也是有很多年轻人的话，那什么佛系，就是什么，就什么都不怕，随愿，就是就无所谓的，就是这个一种过分的，就是这种，就一种态度吧，对生活的态度。但实际上呢，这也是带有一种愚痴的这种行为。因此，我们讲。 作为这个修行人呢，就刚开始，也许你因为的这个你的家庭和你的教育的原因呢，就对这个业因果不是特别有概念的话呢，我希望多看一些什么这个白衣记呢、咸鱼记呢，然后有一些这个特别相信因果的一些法师啊，跟他们经常交往啊，长期的这样下去的话呢，到一定的时候呢，就是自己会这种业因果的这种感受呢，就是越来越强盛啊，就是越来越强盛，否则的话呢，你以前是从来都。 就好像这方面的教育很少，就是后来我担心我们这里出家人当中，有些是可能藏地出家的稍微好一点，但是现在藏地出家也是不是特别的理想。前一段时间我去一个佛学院，就是然后我看到跟法师们就是讲了大概是20分钟，但我讲到10分钟的时候呢，我就开始就是不高兴，就是就开始有些动到戏外，就是好像念基本的那种听课的意了都没有，就是所以我对那个现在藏地的这个。 怎么讲啊？就是有些这个佛学这个出家的这种水平的话呢，就是因为可能他天天都是看一些什么这个一些信息啊，就是这样的。就所以我们这里的一些这个不知道出家人的话呢，就是对这个合适的因果啊，就会不会有哇这个不能做不然的话，到时候我堕地狱怎么办呢？我这个不能这么做不然，来世我就变成一个哑巴聋子怎么办呢？就我们自己自然而然的有一种约束感，就是如果没有这样的话呢，你即使天天就是将近。 说法的话呢，可能没有任何的这种意义，所以我个人而言的话呢，应该从小都是对业因果的这种这个取舍感呢，就是有的，但因为有时候呢，就是因为愚痴啊，因为烦恼，就完全能取舍因果呢，就是不敢这么说的，但内心当中呢，就是确实是非常这个相信，而且这种相信呢，应该是自信，就是不是迷信的。 所以，我希望很多修行人呢，就是对这个业因果的道理还是有着这个深信的这种，就是有一种深深的信心，就是这很重要吧。否则的话呢，就是不是修行人了。那么第四个，拥有殊胜的教言，自相续呢，就是处于平庸的状态啊，就是状态。那么这就是这个世事呢，就是修行人的过失啊，就是有些人是教言是比较多的，就是什么这个大圆满的大树印的敲什么钟。 观的这个什么样的，就是这个书，笔记本上写的也是，就是这个上师的教言，那个上师的教言，就是，但是呢，这些教言呢，就是放在书本上，就是全是这个放在这个不好好的抱起，就是放在佛堂里面，就是，然后自相续的话呢，好像就是越来越。 啊，就是不挑辱，越来越呢，就是与正法这个相违背，甚至的话呢，以前没有学佛的时候，没有出家的时候，自己好像有一点善良的心，就是，然后后来就是教缘越来越多，就反而呢，就是自己的相续的话呢，就是就像这个发幼子啊，就是老油条，就是最后呢，什么都就是没有这种感觉，就是就始终是处于。 平庸状态，有时候我们也遇到这样的啊，这个修行人出家多少年了啊，这个人已经皈依多少年了，修行多少年，他是已经得密法般的，就是很了不起。但是这个人呢，就是跟别人交往和接触的过程当中，哇，就是不得密法好一点，就是是不是密法的话，也许可能他的秘密当中有功德的，我们显现当中的话呢，就是就这个是可能有点就是就非常麻烦的，所以大多数的这种修行的话呢，就是可能会用在一些这个。 文字上就是没有很好的用在文字，没有相续的话呢，就刚才讲的一样，就是非常困难的。佛陀在那个应该出药经当中啊，就是出药经里面，有当时这个佛陀要求这个迦叶尊者，就是你去跟这个比丘们好好讲讲课，就是就代表我讲课，就是你讲的很好的。然后那个迦叶尊者呢，就是说是我。 可以去讲，但是呢，就现在的这些人呢，不好管呐，就是，就。
说完了以后，自己也舒服了，然后对方呢，也如果没有这个变成冷战的话，那也算是好一点。
就是说有时候我们这个修行呢，需要就是有这个有一些照出过失啊，就是照出过失。这是第七个问题。第哦，现在我们本来想是今天这样，本来想今天十八个全部讲完，结果看来好像也，就下面就简单讲吧。 第六个是吧？没有，不行，简单。第五个啊，就眼睛，戒律眼睛却没有离开欲望，实施修行人之过失啊，就。 表面上看到那个戒律就是非常清净的，不管是你出家的戒律、在家的戒律，就很清净的。但是呢，就这个没有离开欲望啊，就贪心和嗔心非常重。有些是对人的贪心，对财物的这个贪心。表面上看到好像这个人修行很清净的，但实际上这个欲望就是非常过度的。以前藏地有一个。 就在文革期间吧，有一个出家人说是他戒律很清净的，大家特别特别的尊重。但有一天晚上来那个小偷啊，来小偷偷东西的时候呢，就是他就发现了，他当时特别生气，就是拉着刀，就是然后准备杀他。后来那些人呢，就说是我们一点东西都没有拿，就是就你不要过来，不然你如果过来的话，那我们会把你那个打死的，因为他拉着这个刀，就是所以他们也可能害怕。后来呢，就是。 就他就特别生气，也许可能他自己的这个业力吧，就然后呢，就他说你们肯定拉了我的那个财物，其实那个时候藏地也很穷，没什么克拉的，就是最多可能一袋藏巴什么，就基金素有啊，就除此之外肯定没有什么。然后他就一直拉着刀，就是追他们，就是最后到了路途中间的时候，那就是被那个就是就枪毙而死了。就所以后来他们都知道啊，听说我们这个出家人呢戒律很清净的，但是他的。 这个嗔恨也好，贪欲也好，非常严重的。有时候我们可能经常在这个修行过程当中的话呢，看起来好像是这个很好的，但实际上自己的欲望就有些这个说是非常这个清净的人，但实际上遇到一些事情的时候呢，哇，原来就是这个人对。 这些事情是那么这个重视啊，就以前那个有些人呢，就是表面上看到好像是就是有很多这个贪欲。你看，频婆娑罗王的话呢，他有那么多的这个财富，但是佛陀说是他是最执着少欲的，就是没有欲望的，就是像以前江阳泉在王波也是有那么多的这个财富，但是他跟法智仁波切说的时候，我对这些财富你连魔王的执着都没有，就是所以有时候我们可能就不一定能看出来，就是。 所以，这个要这个一看，表面上看起来严禁戒律，但是自己欲望没有离开的话呢，就这也是修行人的过失。然后第六个呢，就是说觉殊证悟呢，就是算是比较善妙的，但确实呢，就是自己的相续呢，就是没有这个跳脱啊。 就是好像那个，就经常什么说到这个本尊的这种受记啊，就是自己的这个真悟空性也不错啊，就是自己认为可能自以为这样的吧，就自以为就是觉殊。如果觉殊真悟真正很善妙的话的是，可能不会自己的相续不跳伏，不可能的，因为这个是矛盾的，就是不我们按照阴明的观点的话呢，两个那个相违的东西不可能就是存在的嘛，就是因为你有真悟空性的话呢，跳伏自相续是肯定是，就是有的，但是呢。 他自以为就是自己觉殊呢，就是也很不错的，真悟也是很不错的。但是呢，确实是自相续呢，就是刚才讲的一样，就是一点的是没有这个跳脱，那没有跳脱的话呢，这就是修行人的过失。表面上看到好像这个精通一些，像以前，提婆达多的话，现在印度的那个佛陀的电影里面的话呢，好像他从小都是跟那个佛陀呢作对，就是一个坏人，就是。但一些佛经里面，就包括出家记呢，有些佛经里面的话呢，佛陀那个。 提婆达多刚开始到12岁之前的话，都是很善良的，就是应该他修行也是很好的。他一直修到什么这个四禅以上的这个境界，就是然后他的这个观闻博学的话呢，他能背诵的这些，让大象陀的那个经书那么多，就是他的背诵的智慧啊，他禅宗的修行也是很好的。但到后来的时候呢，他的这个恶念的念头呢，就是越来越强盛，然后呢就开始对这个佛陀就进行作弊啊，就进行对比。
对比啊，就是最后的话呢，就开始这个像会坏复发啊，就杀害佛陀啊，他就把这些恶念都出现的，就所以说呢，当时他的这种境界的话呢，他完全可以安住在四禅的境界当中。所以我们有时候禅定的境界啊，有时候自己受到什么这个好的一些受记啊，就这些都是不是特别的重要。尤其是现在我们这个内地的修行人稍微好一点，但是现在还是也有就经常说什么神通的，你是自己这个。 做梦的一些境界的话，那就是你就不要到处都在做，就是啊，我昨天梦笨尊什么什么啊，我昨天梦了什么什么，就是这些也是少数一点会好一点。尤其是自己修那个，就是有一些境界的话，那就是尽量都不说。有些人都可能说王宇的啊，我就这个什么文殊菩萨叫我到藏地去啊，就是什么什么，就是我都这边是好像经常遇到境界特别高的一些人，就是什么是哪一个菩萨派的，就是什么观音菩萨派的。 就是释迦牟尼佛梦中派的，就在境界当中现前的。我是刚开始我就刚才给你们讲的呀，我刚开始是怀疑，就是如果他不说我是文殊菩萨派的话，那就是我就不相信他看，就是然后一说他我是文殊菩萨派来的话，我就看一下这个人是到底，我还是我为什么相信他呢？就是因为也许是这是一个大成就者，大成就者是到底是长得什么样的，就我就相信他看一下。也许是这是一个可能说各种各样的一些人。那么这个人就他会不会还给很多人说这样的？因为有些人是这样一说的话，那就特别信，就是哇，那你很了不起啊，要不要我要这个像当你的徒弟啊？你可不可以给我创个什么啊？就是这样。所以有时候。 这个戒律啊，就是也是，就比较怎么说啊，就是只相续的跳覆跟那个这个觉数有关系的。那么第七个的话呢，就是说，一入佛门啊，就是却没有这个断除世间的这种贪嗔，就是这就是修行人的过失，已经这个皈依了佛门，已经出了家的，但是呢。 就是没有这个断除特别严重的这个世间人的，这种施法的这个贪嗔，就是完全要断掉的话呢，当然到了这个释迦牟尼的时候，贪嗔的习气都可以断掉的，就是不可能的。但是作为一个修行人，作为一个佛教徒的话呢，就是至少也是你入了这个教以后呢，就是跟其他的与众不同，就是要有这样的。真的，我们有些人呢，学了两年，学了这个五年以后的话呢。 从他的言行举止就很多方面的变化非常大，就是你有没有问世的话，那就是跟他接触一段时间呢，就完全能看得出来，就是这个人的这个这个修为就入不入法，就是这些。如果有些人呢，虽然我这个学得很好，我就什么什么全部都毕业了，甚至我们有些密法般的话呢，不知道这么进来的，就是现在就好像有些人的行为不是很，我遇到的一些密法般，我一说。 我现在遇到的一些密法吧，我们在外面的这个一些密法吧，算是在我们群体当中呢，就是算是这个，学问比较高的。但是呢，就是自己确实可能没有好好的这个学习，就是所以我也并不是全部认可。虽然你们不管怎么样，就是通过修家信也好，通过什么样的这个途径已经上来了，但是呢，就是有时候行为啊，有时候这个相续啊，就是这种贪嗔痴呢，就是好像虽然。 怎么讲啊？就是有点那个，反正我用语言来这个表示的话呢，有点困难。就是，然后我自己内心呢比较清楚，就是，就这个入了佛门以后呢，我们完全断掉是有点困难的。但是呢，我刚才讲的一样，就是非常这个严重的这种这个嗔恨心，非常严重的这种这个贪执心呐，就是这些是确实是。 至少也是这个听闻佛法、佛法的这个甘露妙法的话呢，哪怕是这个听了七天的话呢，就是确实是你自己的相续还是有一点的这个收获。有一些离根者，有前世一些疏远的人的话呢，听了非常短暂的法，就最后自己的相续改变的特别特别快，就这是有明显的这个离根见影的这种什么那个效果啊，就是非常这个清楚。就所以呢，我们就是入了这个佛门之后的话呢。 你不可能是完全啊，就是我入了佛门以后，就是现在就完全就变成什么，这个都是有一定的困难。但是至少也是自己的行为啊，我以前呢就是什么样，就是现在呢，我印象是最以前我们小的那个。
这个，就是所有的这些道友们呢，就是在修行过程当中呢，能知道的就多少呢？就是看能不能这个也在这个心智啊，就这样的话，应该是很好吧？就是对吧？就是我们这个在你讲述了很多修行人的过失，就是我们自他都有，把它就看作一种镜子来，就是对照，就是这样一个。至少也是，就是听了一节课以后，或者是我们学了一些法以后，还是有展示自己的内心是有改变的啊，内心。然后呢，又过一段时间，就是有不断的，就是人可能需要不断的这种学习，而且学习呢，我希望你们还是有集体的学习。就集体的学习的这个效果是非常好的，它有自然而然的一种让你。如果不集体学习的话呢，自己一个人的这种修行和问世的力量是真的薄弱。再加上是现在可能这个外面的环境都不是很好的，你一个人再怎么强大的话，过一段时间可能就没办法的。所以我也在这个拉拢的话呢，特别感谢我们这里的很多人。就是如果大家没有的话，那就是我们可能也没办法一起学习。就是如果有了一起学习的机会呢，自己都有一种惭愧心。现在我们外面很多道友呢，就是自学的这些人，大多数都退完了。就是然后公修的这些人呢，大家都互相都有一种，因为我们人大家都是有一个面子，就是大家都聚在一起，一起考试啊，一起背诵啊，一起的话呢，自己好像觉得就自己一直跟不上的话呢，有一种压力。就是他们现在这个学英语啊，学什么这个日语啊，他们是也是必须要有一个集体的群。如果没有集体的群的话呢，如果一个人自学的话，那就是最后会自己消失的。就是因为谁也不知道，不好意思，没有什么的，就是自己会消失的。如果有一些群的话，那就是大家都互相有一种监督。所以我建议呢，大家一方面就是照出自己的过失啊，就是我们现在这个这里面就是有14种，是什么是，今天讲到这里有18种过失，就是还要在下一次还要我们检讨。那就今天讲到这里吧，好吧。Tirgana jirano chupan Chupan tsulen chua chua sya Maha bandarangara badna asadar Maha bandarangara badna asadar Maha bandarangara badna asadar